哎，胖子，胖爷，胖子，怎么回事？哎，没事，可能是泡缺氧了，没事，没事，不会有事，毒发了，我去，哎呦，好想吃饭去。蒸羊羔，生鹿眼，烧花鸭，烧子鹅，酱米酱鸭子。我知道这药在哪儿，就在你们刚才破灵我的地方。我带去拿。不能去，重兵把守，有去无回。现在没有别的办法了，没时间。不行，我们得先找到偶像，他还生死未卜呢。胖子，你撒手！不行。小哥，你来了。出现了。我跟了你们一路，左耳今聊得太啰嗦。我刚才已经观察过了，那里的确有重兵把守。在以往的峥嵘岁月中，每到了这个时候，我心中永远的 Superman 就会出现。不能和他们正面冲突，但可以减弱他们的视线、状态，还有武器。就是说，还是没有办法。哎呀，起来，没事。那现在到底怎么办啊？怎么办啊？我也快没时间了。我饿了。小白，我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要交给你说说。别想把我支走啊！谁说要把你们支走了？这任务会非常的困难，你必须得听话把它执行好。我会尽力的。我是11仓的主事，怎么在你面前总把我当小孩？什么叫我把你当小孩啊？你本来就是个小孩。我把你当偶像，你却总想当我爹。我当你二爹。呸！你看，潘迪西，你看，我们谁也不当你爹。这个重要的任务就是呢，什么？休息。啊？轮班给小哥打辅助，